到此次连黄轩长老也来了，风雷阁也来凑个热闹。看来远古遗迹的诱惑力确实不小。有黄轩长老坐镇，我风雷阁只怕是要空手而归了。萧炎，天妖皇族、冰河谷、风雷阁、玄冥宗，还支持人家入阵。萧炎，几年不见，想不到你这种货色也能成为斗尊。这个天妖皇族有多高？在我眼里，你就是一窝豆苗。你是谁？敢如此口出狂言！